答不出来，想了半天，因为科院长是科学家。你当我回答了吗？你当我回答了吗？那你停了五秒钟，哎，院长，时间不太够哦。讲食品中毒不重要，我也没关系啦，我接受了。院长，数字都是科学家，给点公道的评价，也不会伤你的这个高度啦。你不懂啊，系统跟个案都由你定义了，你科学家嘛，公布吗？没有要否定你的论点哦，你这证据吗？我没有要否定你的论点，不用那么快防御哦，因为你伟大的事要数，对科学的事要数，也验出来了。大概意思就是说，民进党政府已经改善食安的个案偶尔发生，但系统性食安问题显著减少，是这样的认知有没有问题？没有错，确实是这个主轴。那院长是科学家嘛，所以科学家讲数据事实，所以接下来针对过去八年的食安检讨，我有几个问题跟几项数据来就教于院长。好，那首先我想问的第一个问题是，院长，这份报告是八年食安总检讨，那你可不可以给大家一个评价？你会给你自己，给民进党政府这八年，你评价会打几分？台湾的食安问题呢，从这个2016年开始，因为在2016年以前有很多的这个系统性的事件，那我们就开始了食安五环，在中央各地方的努力之下，因为其实你前面的也针对这问题回答过了，我觉得有进步，陈昭相对于2016年以前有大幅度的进步啊，就是比2016年之前有大幅度进步嘛，对，这是您的结论嘛，好。那我想请教您第二个问题哈，既然大幅度进步，只有偶尔的单一食安个案发生哈，那我想请教您，知道21世纪2000年之后，23年内哪一年的食物中毒人数最多？这个我没有办法再我告诉您哈，2019年，那食物中毒的人数全国有6935人，你知道是谁执政吗？我委员抱歉，食物中毒的原因有很多，没关系，我知道你要跟说跟食安没有关系啊，哈。对对，如果食物中毒都跟食安没有关系，让社会公平。不完全是跟食安有关系，但是谢谢您了，谢谢你承认食安有关系。那你还说你们做得很好，因为食物中毒2019年就民进党执政，食物中毒人数是历史的新高，2000年以后，那我就要问您哈。委员，这个数字我要再查一下。没关系，你可以去查中华民国统计资讯网。好，如果你不相信这个单位的话，把它废掉也可以。好，那接下来我想请教你第三个问题。好，你一直强调蔡政府的食安五环，全面加强食安管理。好，我刚刚只讲一个年也不公平嘛，对不对？也许那一年特殊事件你特别高，但也许蔡英文八年其实还是比较少啊，有没有可能？有没有可能？我觉得用食品中毒人数来反映，好了，我跟不是院长，我早就知道你会说这个食物中毒本来就不是嘛，跟食安没有关系，你又想要这样讲吗？这个、那就让大家去公平的人数没关系，你如果这么执着这件事情，你另外再找一天做食品中毒的专案报告，可不可以？食品中毒的专案报告，食品中毒重不重要？吃下去中毒哎。你今天西部特罗，我们是讲致癌可能性，很多人吃下去是中毒哎，举轻民众，你总懂吧？好，没有问下一个数据、啊。以现在西部特罗这个案子，以0.002，我问你下一个数字，是不会有中毒的。我问你下一个数字啦，好不好？好，下一个数字好。马政府时期食品中毒的人数多还是蔡政府？我告诉你，你答不出来，我可以理解了哈。2008到2015年，马英九政府平均是5044位，蔡英文2016到2022平均是5469位。数学总懂吧，院长？哪一个数字高？我刚才就跟你讲过，这一个没关系啦，我直接告诉你，蔡英文数字就是高啦。你吃河豚的肉，你如果还要再针对食品中毒的有什么见解的话，我跟你讲，你在施政报告。在你的专案报告都可以讲哈，那我就要问各位哈，食品中毒跟致癌物质都是食安问题啊，不是吗？是吧？答对了嘛，又答不出来，想了半天，因为院长是科学家。你回答了吗？你当我回答了吗？那你停了五秒钟哎，院长，时间不太够哦。你问河豚中毒，没关系，我问你第四个问题。我问你第四个问题。
食品中毒人数少的马政府食安事件叫系统性，你食品中毒人数多的蔡政府食安问题叫个案性。系统性就很简单，系统性的意思就是如果你第五个问题，我有第五个问题，如果有一个食安事件从上游、中游、下游，我再告诉你，我再告诉你、啊、中游、下游都有的，叫做系统性的问题。请问蔡政府加强稽查检验部分，大幅提高食品的抽验件数，这是你报告里面强调的嘛，对不对？那我想请问你，食品查验件数马政府时候多还是蔡政府时候多？大幅增加哦。请问这个有检验，检验大幅增加，我告诉你，我告诉你，马政府2008到2015年平均每年723782件，蔡英文政府2016年到2022年平均每年51万1333件，72万跟51万谁多？你现在用的基数不一样，而且呢，平均每年哎、欸，我不是讲 total 哎、欸，食品安全的东西，好了，你要接着讲食品中毒不重要，我也没关系啦，我接受了。我想请教院长哈，食品卫生查验的不合格率哈，逐年下降嘛，对不对？你们的也在下降，下降多少？不合格率现在八年任内，你知道下降多少吗？95%以上了。我肯定你啦，下降啦，对不对？我肯定啊。合格率啊，我肯定，不要担心嘛，我肯定你合格率下降嘛，下降了0.68啦。但是下降0.68的低数值，前朝下降1.13，也有功劳吧？我想哈、哦。你现在举的这个数字都不是，你是科学家，给点公道的评价也不会伤你的那个高度了。没关系，你现在的数据没有办法来你要去讲马政府，让人家评价他，给他公道一点难了哈。没关系，这个、要看他的范围有多少，有多少是。2019年是2000年以后，食品中毒人数最多是民进党执政，马政府平均每年食品中毒人数比蔡英文政府要少。马政府每年平均查验食品安全的件数是70多万件，比民进党的50几万件高。你现在跟我讲，你不给马英九政府一点公道的评价，你要说这个政府做的比你烂。公道的评价就是食安事件发生的事情嘛。没关系，我问你下一个问题。你现在讲的，您的报告当中说马政府有7次系统性食安问题，对不对？你检验多。刚才问题是什么？有问题才检验呢。像今天早上讲的，我刚刚的问题是什么？刚才讲的是瘦肉精。我刚刚的问题是，很多是因为你的报告里面说马政府系统性食安问题有几件？我写出来7件啦、啊。你几件？2件啦、啊。2件啦、啊，来，2016年6月。贩卖机奶茶生菌素超标是系统性还是个案？个案啦，我知道你啦，因为没放在系统性嘛。2016年9月调和酒冒充酿制酒是系统还个案？个案啦，你没有放在你的报告啦。2016年包括过期的原料制成酱料是系统还是个案？个案啦，你没有放在你的报告啦。没有把系统性。2016年过期冷冻定义水产品是系统还是个案？因为个案啦，因为你对食品安全的系统性问题你不懂啊。系统跟个案都由你定义啦，你科学家嘛。这是没有关系。食品安全的系统性，这是有一定的规则，是从上中下游。下一个政府上来啊，所有的都认为是个案，系统性就是零了。像毒淀粉啊等等都是，你这样子是故意的去把这个系统性问题给不同的定义。我想请问哈，是对哦。我想请问院长哈，国内的猪农哈，根据《动物药品管理法》，我们的西布特罗检出的标准是什么？西布特罗检出零检出啊，零检出啊，非常好。今天一整天我看你跟徐小新很热闹的交锋，李彦秀很热闹的交锋，重点都是一个，你就认为台中市政府查出了今天非零检出的西布特罗不该那么快公布嘛？因为不科学嘛？因为对啊，我你讲的嘛，
我很认真听哦，一整天认真听哦。同一个检体哦，检验出来的结果会相差十几倍。今天一整天你重复讲这些，大家都听到了。对，而且你认为要担心在公布吗？没有要否定你的论点哦。你这证据吗？我没有要否定你的论点，不用那么快防御哦。好，那你说。我要跟你谈的是另外一个问题。是，你说。西部特罗就是检出啦。什么东西？西部特罗在台中市卫生局就是检出来啦。啊，是检出啊，但是问题是，来来来，我念法条给你听哈。食安法第五条啦，第一项，各主管机关依科学实证建立食品安卫生安全监测体系，监测发现有危害食品卫生安全之余的事件发生时，应主动查验并发布预警或采行必要管理措施。前项主动查验、发布预警或采行必要管理措施，包含主管机关应抽样检验、追查来源、产品流向、公布检验结果跟揭露资讯，并令食品业者自主检验。请问食安法第五条有哪一个跟你讲说，因为验出来的数值比较低，检验的时候可以公布啊？有哪一个正确可以公布吗？依法行政，检验是否正确？那、啊、你看差十几倍，院长，来来来，倒车一下，倒车一下，不要担心了、啊，你科学家。我没有否定你的科学论据哦，好，没有错。那我问你，我跟你谈是法律问题，院长，我跟你讲，这个法规里面是不是要正确的检查才能够公布？院长，你说不是的话，那我就没话讲了。没关系，检查不正确也要公布，正确的检查才能公布，你写进条文呢、啊？偏数值偏低，你跟我讲，你刚刚今天一整天都在讲基本的知识，这个数值偏低，检验22次有误差，这是你要去检验别的东西，你才可以公布，这不是你今天论点吗？院院会报告时间暂停。今天是我们专案的报告，再一次第三次呼吁，拜托委员跟官员之间能够互相尊重。共同遵守相关执行规定。时间继续。委员，我只是想跟你讲，当一个实验室，你的法规里面要公布很重要的一件事情，你就是说你尊重我科学嘛？那我就说，科学的情况就是你检验出来是正确的数字才能公布。今天那些论点你已经讲了15遍了啦。对啊，啊，但是你没有听。我跟你讲，我没有否定你的论点了，我刚才再度强调。那你赞成我就对了嘛？我跟你讲，我要跟你讲是法律哦。是不该公布啊，因为他自己的检验不正确，院长怎么可以公布呢？刚刚我们韩院长讲完话，我就很尊重你啊。好，但是你让我问问题嘛？请说。只剩2分钟了，好不好？好，你说。如果你的所有的科学主张要件一，你今天如果检验数值即便是有检出，法律规定零检出，你仍然有检出，但有检出的数值太低，你不可以立刻公布，写在食安法第五条，可不可以？那个检出是要正确的检出、okay、你的正确，你的专业规定都还没看，你现在都讲它不正确。你是我只问食药署有没有去检验。我的意思是说，院长，食药署有没有去检验？食药署有没有检验嘛？告诉我嘛。我们查的食药署有检验呐。我们查的同批的结果都没有。第二个，你如果真的认为数值太低，就不能立刻公布，写到法律里面嘛。公务员依法行政，你没有明确性的法律指导，你叫怎么做？不是数，我没有否定你的科学观哦，我讲的是依法行政哦。第二个。要跟我讲说，你检验一包不够，你要平行再去检验其他包，这不是今天论点？当然是。法律有写吗？食安法第五条写，讲给我听，哪边讲的？就是你确认你的检验是什么叫确认？你把法律条文写清楚，确认两个字，确认就是征叫台中市前线机关，你要自己去负责裁量啊。可是你已行受理书规定就是零检出啊。你规定你检出怎么办呢？来，没关系啦，我也没时间了啦。我想是我最后讲一个结论啦，我知道你听你认不认同啦。你检验的结果，你说我已经讲了很多次，我讲一个结论，你听一下了哈。中央地方同时复检，就看结果是否一致。如果不一致，就找出原因，为何同样的样本有不同检测结果。如果台中食安处跟食药署复检结果都是阳性，这就排除实验室问题，需进一步溯源，包括检验样本从哪里来，重新检查饲养过程，屠宰有无遭遇污染问题。
这个结论你认不认同啊？我想这个实验室的问题有两个 component 哈，一个是实验室本身的标准作业流程，第二个我只问你认不认同嘛 ？Yes No 嘛？这一个十秒又就花掉了，他有可 Yes or No 嘛？所以我才跟你讲嘛。这是薛瑞元讲的。但是拜托你，很重要的，他讲薛瑞元讲的排除实验室问题，因为你伟大的是要数最科学的是要数也验出来了，实验方法。第二个就是这个操作的过程，谢谢你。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